美女，有急救包吗？你说什么？你有急救包吗？不是，上一句。美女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都给你了，帅哥。这个头盔也给你了，美女。小药你也动拿去吧，帅哥。我身上所有东西都给你了，美女。哎呀，我这个号送你了，帅哥。哎呀妈呀，咱俩太投缘了，咱互相留个手机啊，美女。行呀，我一会儿就把我的 XS Max 给你寄过去，帅哥。哎，太够意思了，我这就把我那个长得像肖战的表弟微信推给你啊，美女。我把你拉到我的闺蜜群里，帅哥。哎，这多不好意思。我还有个哥们儿像周杰伦，美女。我比心号也给你了，20万粉丝都是你的，帅哥。下次还要一起玩啊，美女。没问题，帅哥。下来，我开。我不，曾经有一个称霸秋名山的机会摆在我的面前，我没有珍惜，直到失去。停，别墨迹啊，给我起开。姐，你就让我开吧，我给你展示一下我人车合一的绝技。拉倒吧，我还不了解你吗？那谁还不得给自己留一手？我的车技可是我们祖传18代的手艺，轻易不外露。你祖宗就玩过这游戏啊？我是第一代。你再不下来，我就让你没有下一代啊！给我下车。我昨天比心上加了个帅哥公子爷。开车吧。我想风一样自由，想念你的温柔，无法挽留。姐，你要冷静，书上说得好，吾日三省吾身。行，吾日三省吾身。吾是不是太客气了？吾是不是给你脸了？吾是不是该把你的天灵盖给你拧下来啊？